观众朋友，大家早安，欢迎您收看8月15号早上9点钟的民事新闻，我是庄顺发。新闻开始来关心，今天凌晨在国道1号南下28.1公里处，远警正在处理一起交通事故时，没想到后面一辆黑色轿车从外侧车道往内冲，直接撞上了执勤的远警。而这名远警身上有多处擦伤，脸上也有撕裂伤，紧急送医来治疗。而肇事的驾驶事后测了酒测值，竟然高达0.71。巡逻车右边被撞凹，车体严重变形扭曲，后照镜也摇摇欲坠，肇事的黑色自小客车车轮也快掉了，可见当时冲撞力道之大。凌晨将近4点左右，远警在国道南下28.1公里处处理一起交通事故，没想到后头这辆黑色自小客车突然撞上来，一名王姓远警来不及闪避，造成脸部有2公分的撕裂伤，右手臂也擦伤，肇事的女驾驶站在一旁吓得花容失色。是不是原本处理另外一个任务嘛？另外一个事故。然后车子是巡逻车，刚好停在后面嘛？哎，是在后面警戒。他从外侧偏进来撞到的。从外侧偏进来撞到的。对对。那我们那个受伤的远景，他现在状况怎么样？目前初步观察应该是没什么大碍啦，可是他有没有喝酒啊？有0.7。这名女驾驶酒测值高达0.71，酒后驾车从外侧车道冲向内侧车道，不偏不倚撞上执勤远警，幸好远警送往林口长庚，目前已经没有大碍。现在女子被带往警局，要进一步厘清肇事责任。民事新闻陈佑霖台北采访报道。